第1273集，如此拖延。剑如灵蛇向着剑灵刺来，剑灵并不闪避，只是有些萧索地看着两人，目光漠然。两柄剑同时刺入剑灵的身体，两个白衣人虽然并不知道对方为何不闪不避，但是感觉到剑刺入对方身体，却不由得狂喜之极。急忙催动元气，剑气同时爆发。但是随后，让两人惊骇之极的事情发生了。他们的剑气在对方体内横冲直撞，却像是在搅动一团浓稠的雾气，根本就没有半点实质的感觉。两人几乎吓死，难道敌人已经走了，只留下一个虚影吗？抬头看去，正看到对方闪闪的眼睛。萧索地看着自己两人，居然有些审视的意味。两人浑身一震，几乎僵硬在这里。这是什么功夫啊？任由长剑入体，任由剑气在自己内脏中搅动，却是无动于衷，似乎一点伤都没有。饶是两人都是八品至尊，此刻也是真正的晕菜。不管是什么功夫，但是究竟什么样的修为才能这样自大，才能如此的肆无忌惮。想到这里，两人连腿都软了。剑灵看着两人握着剑柄的手，看着已经完全插入自己身体的长剑，皱皱眉，有些好奇地问道，这样好不好啊？两个人几乎要哭了。好不好？您说好不好？妈的！剑灵伸出一只手，两人看得明明白白，这只手有些枯瘦白皙，一看就是一只老人的手。就见这只手上两根白皙的手指头捏住了剑锋。这里是心脏吧？你这柄剑也挺有趣的。这柄剑正是为首那白衣人的，这一剑也正是直插心脏。按说这可是必死之伤，但对方居然丝毫没有感觉一般，任由长剑插在心脏里，居然还说，你这柄剑挺有趣的。究竟有多么有趣，白衣人是一点也没感觉出来，但究竟有多么恐怖，他却深刻的体验到了。这还是人吗？这放手吧，这样的破铜烂铁如何伤得了我？剑灵似乎有些遗憾，两人怔怔地放了手，惊骇地看着他。剑灵叹口气，说着就用手抓住剑柄，从自己的肚子里一点点地抽出来，剑身清亮，居然一点鲜血都没有。啪的一声，一把剑落在了雪地上。啪的又是一声，另一柄剑又落在雪地上，剑身干干净净。两位白衣人同时看到眼前这神秘莫测的高人的身体上那被长剑刺出的小洞，居然正在缓缓愈合。两人呻吟一声，我们这是遇到了一个什么怪物啊？衣服里面的躯体是看不到的，但是连衣服都能自动愈合，更何况是身体了。把长剑拿走吧。剑灵很惋惜地叹了口气，似乎别人没有把他杀死，他很遗憾。两个人如同木偶一般躬身将长剑捡起来，居然不知道说什么好。就算是这天在这一刻塌下来，两位至尊也觉得没有此刻眼前发生的事情更加让人吃惊。两位至尊此刻真的是悲催之极，进不得，退不得，说不得，骂不得。看着剑灵的眼神也如同是见了鬼一般的不可思议。至于战斗，哼，两人的心中现在哪里还有一点点战斗的勇气啊？开玩笑呢，遇到这样的怪物了还战斗个屁呀！八品至尊毕生修为凝成剑气，在人家五脏六腑里面搅了一圈，居然没有搅出半点鲜血来，这还战斗什么呀？对方根本就不反抗，
让你砍都能活活的累死你。面对这样的对手，谁还有勇气战斗？那真是个笑话。剑灵也很无奈，他本身就是魂体，虽然凝成了实质，看起来倒也是实质而已，但实际上仍然是个魂体。对于魂体，或者有的怕火，或者有的，但是却绝对不怕这刀枪剑戟之类的东西啊，根本不能造成半点伤害，只要对方不用灵魂攻击和精神意识攻击，剑灵就永远都不会受到任何伤害。可是面对这样的一个怪物，谁还有什么胆子敢用意识攻击啊？那不是送菜吗？剑灵虽然不能被伤害，他也同样无法伤害别人，因为说到家，他毕竟还是一个灵体。先前杀死石启书，那是距离剑主近，可以遥控着剑主的九节剑的力量作为己用，出其不意的杀死。可现在面对这两位实打实的八品至尊，剑灵却就根本无能为力。但他的任务却是拖住对方，不让对方回援，这点剑灵倒是信心满满。他不用刻意的装什么，就可以制造出绝世高手的气场，不用刻意的装逼，就已经是装逼无极限。他移动了一下方位，负手而立，看向两人。他就这么站在平地上看着两人，但是两人却莫名其妙的有一种被人俯视的感觉，似乎他站在那里就是高高在上，就是君临天下。这种感觉两人只在法尊面前的时候感受到过，但是此刻不知是心理作用还是别的，两人同时感到面前这个人的气势比法尊还要足，还要强大，而且是强大的多。听你所听，想你所想，畅想听吧，你的快乐私塾，www.cxp8.com。现在两个人同时有了一种感觉，难道这个人竟然是远古之前的传说人物？这么一想，两人顿时悔得连肠子都青了，这么强大的人物岂是咱们可以对付的？八品至尊与九品至尊虽然只是相差一品，但却是天差地远，两人就算有天大胆子，再有自信，也绝不敢自信两个人可以战胜法尊，更何况此人比法尊明显还要强大。法尊虽然厉害，但要是这么被长剑戳进肚子里头，剑气爆炸，还是要死的。可眼前这个人却连一滴血都没流，孰强孰弱，这还用说吗？敢问前辈究竟是谁？这声前辈极为有讲究，对方声音沧桑，连气势也带着一股苍凉之意，眼神更加的如同亘古之前，又有这样一身惊天地泣鬼神的功夫，这种人要不是前辈，谁是前辈啊？剑灵叹息一声，我是谁？他怅然道，我究竟是谁？竟然沉默下来，仰首向天，似乎在思索，良久才有些萧索地说道，时间过得太久远了，我已经忘了我自己是谁，我只记得世上风云变幻，天下白云苍狗，人间沧桑改变，这一切都是那样的。哼，你们小，你们还不懂老夫的感觉。你们还小，你们还不懂。两位八品至尊顿时有些晕眩，突然间心中灵光一闪，小心翼翼地问道，前辈莫非是武尘风？尘风至尊前辈？剑灵顿时皱起眉头，尘风，你说的是
几万年之前的那个小陈。小陈，两位白衣蒙面人身子摇摇欲坠。苍天哪，陈峰至尊在这个人面前居然是小陈。剑灵很苍凉地说道，我比他老了很多年。两个白衣人完全怔住，比陈峰至尊还老了好多年。良久，三人都没有说话。白衣人终于鼓起勇气，前辈，我们还有两位兄弟，现在可能……剑灵微微地翻了翻眼皮，可否晚辈两人先行告辞，等会合了两位兄弟，我们再一起来聆听前辈教诲。剑灵嘿嘿冷笑，在老夫的话没有问完之前，敢动一步，你试试。两人的身子顿时雕塑一般定在原地，这句话说的杀气凛然，很明白，你们敢动一动，我就宰了你们。而毫无疑问，对方是有这样的实力的。远方那轰隆隆的声音已经逐渐的在消失，两人都是心急如焚，但是眼前这位神秘莫测的老前辈不说让他们走，两人还真就是一点都不敢挪动。两个白衣蒙面人很尊敬的道歉，今日之事是我们冒犯了前辈。你们的确是冒犯了我，不过老夫今天已经杀了一个，人数够了，不能再杀了。老夫平生有个习惯，那就是仁慈。上天有好生之德，我等又岂能因为自己身负武功就随意的杀人，那岂不是违背了阴阳伦理。两人如释重负，连声道，前辈宽宏大量，仁慈为怀，晚辈勇敢大德，永济无内。却听到这位前辈蔚然地接上了没说完的话，所以老夫本着悲天悯人的原则，向来不会轻易制造杀孽，可这世间却又有太多的可杀之徒，不杀不可。因此老夫面对苍天厚土立下重誓，一天只杀一个，绝不多杀。两个白衣人的话顿时就噎住在喉咙里，一时间只觉得一种极度无语的情绪从心底直冲上来。妈的，一天杀一个，一年岂不就是杀了365个？你他妈的比陈峰至尊还老了好多年，那你至少也活了七八万年了吧？那岂不是说你最少已经就杀了2000多万人了？你老了的，你居然还仁慈，还悲天悯人，真是日啊！人命关天呐，不可妄杀。对面两位白衣人已经是嘴歪眼斜，不知道说什么才好。就算有得罪我的，我也是只杀一个，最多明天后天再补上一步。人命岂可轻贱呐？两位至尊只觉得头脑之中轰轰作响，对面前这个老家伙的装逼已经到了难以忍受的地步。我问你们，前辈请说，你们此来到底是要做什么的？居然与石家那小子在一起演戏吗？两人顿时惊诧。那个家伙曾经得罪过我，三个月之前好多人得罪我，
其中就有他。不过老夫一天只杀一个，今天轮到他了，是最后一个。第1273集到此结束，欢迎大家继续收听。